应该是安全通过了吧。现在要来过海关，完全不想推。机场待五个小时，然后残障厕所。对，我跟吴佩珍刚去残障厕所化妆，是他是说要洗脸。对，果然是大学生，就是要玩这种东西。关就是这个，要扛下去。现在刚好是上班时间，首尔的上班潮，超多人。现在是韩国时间8点。是 Mino， 到 J-Ho， 是 Matthew， 李宗佑 ，Mistra。我们一人买了一支雨伞。刚刚终于寄放完行李，我们跑了超多个捷运站。结果只有今天下来。对。Summer rain on a window。啊，这个是麻药饭卷，这个是综合煎饼，然后跟生牛肉跟生章鱼。As I fall behind, 三，哎，这超级闷。Maybe I'll be better when we're old enough.这糖果超可爱的，而且很好吃哎。在明洞买的，我们两个吃日版。这次住这里面，然后旁边都是咖啡厅，还有一些小店。我们刚刚回民宿休息一下之后，又跑出来要准备去宏大密室。超冷的，对啊，好像变超冷。我们整个早上都觉得超热，不知道是因为我们一直搬行李，还是本来就白天比较热。这个是橘子烧酒，橘子烧酒，小时候要的。是我们第一天的晚餐。这个香药
掉的烧酒喝掉。加油，肖先生，请加油。五分哦，好，一二三。哎，我是不是给太高啊？这一间不错，在宏大的街上。我们刚四个人评分是4.2颗星，好，4.5颗星，4.25颗星，大家可以来。Don't text a 30-second voice note. Confess I've never seen Juno. No reply was probably my fake British accent. Well, that's it. Now I'm leading on the next one, just so we can both go ghost. Even if we finally meet up, chances are we won't get close. I think these pickup lines might be killing me. And if they're not, they're wasting my time. I wanna say we'll meet eventually, but I know. 我们今天不小心睡太饱，现在已经下午1点多，我们才出门。起床已经12点了。对，我们现在来圣水洞，要吃我们今天的第一餐。现在2点。We used to have each other's playlists. No, no. Used to be each other's best friends. Yeah. And now we go our separate pathways. But your heart's still in mine. Yeah. 我们点热拿铁跟热奶茶。他们点冰拿铁跟冰奶茶。还有4个面包，看起来都很好吃，大家都在狂拍当中。Maybe we could try it next week again, but I don't wanna think what's toxic. But who cares? You said that we're over. 好玩死了！我们刚吃完 onion， 然后现在要来评分，又是评分时间。好，满分5分哦，1、2、3，4分，哎，这次大家都给4分，好，蛮高分的，可以来，可以来。这间店里面的衣服实在是有点贵到我们无法下手，对，是这个吗？哦。超酷的这里，这有一个太空人哎、欸，它超饱满。我买了2盒草莓，超饱满，巨无霸草莓。对啊，而且韩国的草莓都超甜。希望这个很甜。对，希望。这间店里面超级梦幻，它还播迪士尼的歌。这边是圣水洞的一家拍贴机店，天哪，超少女的！我跟吴佩珍直接抵抗不了，直接决定进来拍。上面那个玩具。大概逛了10几间店，然后现在还没有一间店是我们买得起的，最便宜3000。前面那个一直碰壁，到处碰壁。然后他少看一个零。对。很开心拿起一件衣服，他只要1000多哎、欸，好像可以买。不对，是1万块。在刚那间包包店买到了一个包包，到时候再跟大家分享。我们刚逛了圣水洞，我们逛超久，然后他们都没买到东西，我买到一个包包。觉得圣水洞怎么样？不要相信 YouTuber 那些。对啊， YouTuber 都先买到
上的地陪，我表姐她来韩国念语学堂，表姐是专业有在烤肉店打工过的，看起来超韩，这边的泡面都是吃到饱。我们来喝看韩国的啤酒，好，可以开了。Says you like our dress in your heart. Every text, so I guess I don't get where you've gone. You're stupid that I miss you, that I wanna kiss you. Baby, what's the issue? Stupid, I miss you. 我们刚拍了六张，把一张留在这家店。我们直接留在韩国，好可爱哦！耶、yeah, ，我们要跟表姐说拜拜了。谢谢大家带我们去吃烤肉。拜拜。希望你在韩国读书顺利。拜拜。拜拜。开心。拜拜。现在来跟大家开箱我今天买的一个战利品，在深水洞买的。是一个包包，原本想买另外一款的白色，结果竟然没了。但我就是抱着一个，我就是要在这间店马上买到一个包包，所以我就看了另外一款黑色，感觉就很百搭。这样子，它里面有附一个背带，它不是拉链很带，没有附一个背带。传说中看起来很好吃的优格，再加一耶，那要再买一个。好，买三个。买了这些哦，一加一，我用韩国朋友传的这个券买这些。我们来这间24小时的无人自助泡面店，泡面种类多到不知道怎么选，种类太多不知道拿哪一个，我就随便拿了一个。不配站在这边写纸条。Your dog needs a stepdad. We'll take walks around all my red flags. No reply, just realized that it was her exes. Well, fuck this. Now I'm leading on a new one. Cause I think I've seen a girl. 这边是他的自助加料区，只有蛋跟起司要付钱。其实蛮拼那个良心的，你也可以走进来自己自助。对啊。我们是非常有良心的那种，自信。耶！有人认真在煮面，这个要烧焦了。对啊，为什么啊？为什么个烧焦味啊？现在还有卖汉堡肉哎、欸，还有一些鲔鱼罐头、白饭，还有海苔哎、欸。他就要卖面片。他的即席罐头。是鸡翅饭，什么鸡翅饭？鸡翅。我们一直在改变我们的计划。我们今天晚上的计划是要吃炸鸡，但是因为对，但是没有是从桥村变成。对，我们在改变我们计划。咖啡牛奶，我们一起喝。他买了一张新的提马尼。把名次的卫生纸直接带出来。Bagel 店的内用超多人，我们280号，对，然后他现在只到86，所以我们就先来 Gentle Monster。哪里啊？这样拍到吗？这栋，那是 Jenny 代言的香水，然后他这栋里面还有个咖啡厅。蛮早来的，所以外面蛮多位置。我们选那个最大桌子。我们来了 New
对，这边几乎没有人在排队，我跟吴佩来这边站了，也坐超大的。然后小雨跟阿辉在里面帮我们点餐。Yeah. 看这三个，拍完在等吃了，这边有两位部落客，三位是，真的会舍不得吃哎。哇！哎，你很会切哎。把它切成像另外一个新的艺术品。3.5 4好。Can everybody shout hey yo to Mrs. Couch Potato? She's in her own world in the state of San Diego. Drives a 980, her wager mind is way low. Pops a little girl, but he ain't too proud to say though. Not saying how the hell I'm gonna stop her. Can you tell me, am I ever gonna stop her? Now that she don't wanna be proper. Can you tell me how the hell I'm gonna, how the hell I'm gonna stop her? But she don't really show that she... 在这边乱试戴这些眼镜，真的太好看了。你真的蛮适合的。真的太好看了。Sorry if I pull you in on all my bullshit. No, it's annoying. Sorry if I show you close when we're together. I should know better. Make your mama proud 7 days a week, but I come back around like a roller rink.超浓的汤哎，好喝吗？好喝。你要很敢喝的。蘑菇，我敢，我应该敢吧。你看我拿汤。这边的卫生纸，韩国到底要怎么清洁？Dripping on my tongue when you're craving sweet nothings. We're not even an item, but you're feeling like it's something. I won't talk about it cause I wanna feel your loving. 专业。一二三，三分。哎，大家都三分，好。那四分。哦，四分。哎，居然有四分。居然是。오늘은떠나고픈날야어디든상관없이말야답답한데놀러갈래창밖의날씨를봐在这边逛街的步骤就是比一下觉得好看，然后看一下价钱觉得哇好贵。那件多少？1000。1500。1000。1000。可是，这是多少？这也1000。1000。1200、1300、1300。他帮无人想代购，我帮我弟代购。今天 Covernet 好像有活动，我们获得了花花，好漂亮，看萨米达。为什么一个背包要这么大的袋子吗？It'll be okay, yeah. 힘든 일 전부 던져 우리 다 같이 모여 기대해 yeah, it's gonna be.
stay together. Oh, did he, honey, and then. God damn it, what was that? I go to Harun and then. It's gonna be babe, my head. No, not a psycho, I go. Yeah, it's gonna be a good day. It's gonna be a good day. 주말처럼 아주 잠시겠지만. 아니, 왜 저 빙실링요? 어디까지? 冰淇淋好快哦，好快！这天气在韩国买冰吃，吃不完都不用怕它融化。我直接这样拿在手上，它还是冰冰的。我们今天到底要来这一间店几次？这是原想给我自己挑的。来吃一串，结果人们也要买，就陪他再来一次。败家中的人。然后我就看到一次，因为外面真的太冷，你知道吗？这里是必备。然后发现自己没买什么东西，对，都是别人的，对，别人的，我是代购商，然后钱漏财，对，有一张五万块吗？不知道跑去哪里，然后是掉地板还是这可以摸啊？到时候被我骂。是我们第三天的晚餐，来吃小春炸鸡配啤酒。超饿，我们今天逛街逛一整天。三。不错。啊？现在超级冷，现在大概五度。我穿我今天新买的外套 ，Overnet。我超冷。他穿瑜伽高领，还有他的新鞋，竟然会发可爱。我们现在要继续逛宏大，宏大太大了。他出来露美颜，对啊对啊对啊，很棒哎！这个来韩国推推，吴佩珍直接，这让我直接挡到大家。等一下，我们大家直接搓手。날이좋아서같이걷고싶어요이밤이거리를너와함께지금순간놓치고싶진않아排到太久了，这边超级大。我要在地底拍摇哇，这边上菜超级快，我们坐下来大概五分钟点完餐，汤就上来了。它这个里面是包糯米，然后它的鸡肉超嫩。我们给这间店的评分是一二三，三点五，四分，两分，多少？你几分？四分。这个他不喜欢人参的味道，这个饭不行，不喜欢。Tour around all up in your Honda, taking turns. We just hit the corner, ride the coast like in California. Not too long since that I've known ya. Sun so hot, it hit like a sauna. Not gonna stop till we hit the water. Crush like a tidal wave.
店的老板不会讲英文，所以我们就用破韩文自己点餐。这水饺是现蒸的，它看起来皮薄，馅料非常多，非常甜。然后这腌萝卜跟台湾的看起来很像，但是吃起来不一样。它吃起来就是那种炸鸡店很清爽的腌萝卜。一二三，我遇到你，超好吃，吃吧，很小一间，而且我刚刚用韩文点餐，觉得很有成就感，而且又很好吃。对，这间很好吃。大家有吃过台湾 Seven 卖的那个哈密瓜冰棒吗？这喝起来就是融化的那个冰棒。现在是宵夜时间，吃草莓跟葡萄。还有汉堡，还有饭卷，还有汉堡跟饭卷。我十一点才吃完晚餐，现在就在吃。对，我们也是十点多才吃晚餐。这草莓超大颗，超大颗，超大。哦，我现在对得到脚。好了，可以了。看，直接半个手，这么大。这草莓不知道甜不甜，因为它超大颗。就是没有到很没有惊艳那种感觉。就是没有，我们已经。所以它有草莓，我觉得跟平常的一样。它就是比较大颗，还剩多一颗草莓。所以我们要来猜拳，输的要把它吃掉。剪刀石头布，吴佩珍，加油！你们两个比较小颗。친구들과있을자리나는돈이에게꺼내보고싶다는넋두리의친구를다본뻔해10년도더돼내를사랑할수있니이제그만이지래근데그게잘안돼그래기말맞잖아넌나도매사고에서두번난신을안믿으니까네전화바로 pick up 지금주소찍어어디든상관없어다갈테니까 韩国最后一站就是跑来宏大这边乱吃，吃一些路边摊。他回去改会计考卷，妈回去读书。下礼拜吗？反正快要期中考了啦，好痛苦哦。不想回去，这边就要考试，而且我那上课都没在听的。啊，还好啦，你应该是我们这几个里面最安全的人。前面这三个，24号，还不保。我的会计。我们刚刚去测了行李，应该是不会超过。我后来有加嘛，看这个人变两卡行李箱。我跟吴佩珍的指数同款，那应该是不是要买一个给他，才会指数同款？哇，这是我们的飞机吗？是哎，好酷哦！首尔五天五夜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大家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我没有手势，分享，开启小铃铛，拜拜。